而过瘾，网红美食9宫格，而且每个必须2口吃完。知道就好了，来。OK， 今天我先来，先来一个。哇塞，猪脑花，大脑小脑都在一起了。满满当当一大口，好快乐呀！好久没吃了，2捆肠。垂涎欲滴。这味道也太上头了，好吃是好吃，滋滋冒油。喜欢吃肥肉的可以试试。根啾啾的，吃个牛骨髓吧，处理一下。当好了，好大个。双胞胎，另一个也一样处理了，真的香哦！哇塞！超大一坨橡果冻，吸进嘴里，入口即化。再来一条猪皮卷，裹上辣油。这绳子有点碍事，但是猪皮真的好好吃，沾点辣子去油腻，软软糯糯的，满满胶原蛋白。好压手的分量啊！再来一个春卷魔芋爽，第一次吃。哦！哇，不愧是汇龙大品牌，魔芋爽做的内馅绝子。来个超级3合1，爽爆了！哦，就这个魔芋爽，嗨翻了！里面魔芋爽，吃起来 Q 弹爽脆，好辣好过瘾。要不咋说卫龙能这么出名？原来是好味道给的底气。少了一部分春卷皮的魔芋爽，就像一盘散沙，还没拿起来就散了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太爽了，麻辣、香辣、酸辣3种口味都好好吃啊！再来第2口。果然热量低了，心里更没负担了。我第一次吃素毛肚就是卫龙家的。他家小魔女我也喜欢，每一片上面都裹满了酱汁。哇塞，大片的，吃的更过瘾啊！第5个美食我来了，再来一个颤颤巍巍的牛窝骨。这么软烂是要馋哭谁呀？要被这块肉香晕了，给它泡个澡。真香啊！凑近点，让你们看得更清楚。哇！给自己点个赞，一口气吃的连肉渣都不剩。再来一个爆辣金针菇，幸好刚吃完肉，有使不完的牛劲。妈呀，差点出不来了。刚刚吃的菜都太硬了，吃点素菜清清口，营养也更均衡。这把太大了，1分为2。金针菇吸满了汤汁，香辣解腻，吃了还想吃。这种做法的金针菇，我真的能吃一辈子。接下来吃啥你？这个巨无吧，留着最后吃。再来一个潮式辣卤爆辣款。先把它们都倒出来。第1口先把鞭炮笋解决了，好大一份，这可不少。哦！
当当当当，吃得干干净净哦。吓我一跳！哎呦我去，这些都是我的啦！那剩下的这些就我独享了。哇，再来一个兰花串加万物，脱骨的鸡翅。小贡菜和剩的一点鞭炮笋搞上。妈呀，这分量！哇塞！终于迎来了终极大奖！可爱的小羊头，我来了！拿出灵魂小料汁，交给。妈呀，这个东西看起来太香了，口水都流了。妈呀！不会油腻，也不会腥膻。今天这个羊头怎么慢慢享受？挑战带着9宫格去街上集齐福建特色美食9宫格，看看今天能花多少钱？哪个幸运儿乒乓球落入我手中？紧张时刻到来了。250。老板，这个海蛎煎是哪里的特色啊？这个是漳州特色，一份多少钱啊15块。给我来一份，放这个格子里面。哇塞！老板，这个土笋冻里面是虫子吗？海笋，这个是哪里的特色？闽南特色。老板，这个麻糍是漳州的特色吗？是啊。一个多少钱啊？一个2块啊。帮我来个黄豆，来个黑芝麻的，放这个格子面后。小小麻糍团塞下好多馅料。老板，这个五香卷是哪里的特色？石马，漳州石马是吗？我们的粽子是哪里的特色？本地的，闽南本地特色是吗？高配的一个多少钱啊？15块，15块。来个高配的试试。老板，这个套肠是哪里的特色？漳州特色。那帮我夹2个放这个格子面。可以的。一个10块，你们觉得贵吗？今天我们的预算剩的有点多，去安排个大件的。走，老板，这个蒜蓉鸭是漳州的特色吗？对。这个怎么卖啊？1斤35。帮我挑一只小一点的。哇，终于回来了，每个必须2口吃完。吃完就换我来。OK。第一个我来了，先来个饭前小甜品。拉丝糯叽叽的，好多馅料，里面的云吞皮酥酥脆脆的，吃不腻的美食。这个好吃。甜食吃完来个肉，再来一个香骨鸡腿，这个造型看着就香。真香！偷偷炫起来了，这是厦门同安特色。这腿肉是真的香。再一个网红圈圈肠，这种福建也叫套肠。哇，好多好吃的呀！不过好像少了点啥，是不是少了？饮料啊，是福建美食，搭配康师傅水蜜桃，有吃有喝，这才完美啦！哇！这一口直接甜到心头呀！哇，这水蜜桃是选自奉化的水蜜桃，桃香四溢，桃味纯正鲜甜，感觉此刻我已经身在桃林啦！我也要喝，那就给1瓶吧。哎呦喂，一咬就爆汁！我的天哪！爆汁哎！哦。好吃，嚼劲十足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再来一个土笋冻，先来串3颗的。吃着 Q 弹滑嫩的，淋上秘制料汁更赞了。跟吃果冻一样。哇，好重啊！行，我懂。先吃鸭子，一整只的蒜蓉鸭，这我也吃不完啊。先来腿，这也太诱人吧！哎呀，这大腿，这2口就只能吃个腿啊。好喝的饮料要分享，好吃的美食也要分享。我真是个大聪明，吃不完的问题就解决啦。
跟拜拜。再来一个盐鸡菜，比活珠子多了2天，咱看看里面有没有小鸡。果然叫鸡仔胎是有它的道理的。是才差2天，咋差别这么大呢？试试口感。吃到嘴巴里就不害怕了。哦，来个烧肉粽，哇塞！哇，满满全是料。我来找找看看里面还有啥宝贝。这啥呀？一整个鲍鱼在里面。豪华版烧肉粽。哇塞！哦，太好吃了！啊，真香！再来一个五香水。哦，真是这么好吃。今天每一样都是童年记忆的味道。哦，满满的家乡味道。同样来偷个股。人均手枪腿，金黄金黄的。非常入味哟，骨头都去了就好入口了，太馋人了。最后一个美食啦！哇塞！再来最后一个海蛎煎，有点像炸弹，外表是有些相似的。外表香酥，内里香滑，是鲜嫩的。这里面生蚝好肥啊！口感很鲜美。这分量太大了，哥哥有一整只蒜蓉鸭了，那剩下的海蛎煎就是我的了。哇，康师傅水蜜桃饮料搭配福建美食真的太绝了，鲜甜不腻，让欢聚更尽兴。姐妹们，如果想要 get 我的同款康师傅水蜜桃，可以点击评论区看看哟。现在还能参与话题，艾特你的饭搭子来欢聚全民任务赢好礼，快来分享你和饭搭子的欢聚时刻吧！